多多老师超强口指令教学。Baby shark， 2、3、4、5、6、7 ，Baby shark， 2、3、4，准备变成机器人，变成机器人，放大号，头断掉，头盾，脱外套，弹屁屁，空很大，摸下巴，还准备画个圈圈，画一个圈圈，想一想，大风吹呀，吹什么？吹你的头发。留言告诉我下次还想看看什么内容吧。